对全世界的华人来说，十二生肖当中龙乃是最吉祥的，所以人们都抢着在龙年做人。请你给我一个孙子。哇，这个 baby 是从哪里来的？我怎么知道？ baby 是龙眼变的，你看人家相信你吗？你还笑？哎 ，brother， 你 one two 几时生的？昨晚。送短信。昨晚什么时间？半夜。咪咪嘛咪咪咪嘛，看谁雇 baby 你？啊！不可能！你是谁？Baby， 你别怕我。你笑了 ，baby 喜欢人唱歌给他听。那麦给你，大声哭了哭了。养只呢，大声点。团圆饭的菜呢，一定要有圆圆的东西，才会团团圆圆。这样也可以。喂，你笑什么？这种不是长寿面，这是长寿面。真是什么东西那么臭！真是，我真是给你们气死了，气死！生有乐，也有苦，有阴也有舒，只要我们能知足。啊！你要阴有神，你太神哎，你还分落空了。只卖这个 baby， 卖去 baby， 赶紧给我配一个出来 ，OK。